而在南台湾方面，天兔台风昨天在恒春半岛带来了狂风豪雨，高达14级的阵风，吹倒了一大堆的电线杆，还有路牌。在车城保利村的这一个农田小径，还有一整排的9支电线杆，全部都被拦腰折断了。而当时呢，正好有一辆小货车经过，被卡在中间，进退两难。而也是因为有这么多的电线杆都被吹倒了，这次恒春地区呢，大约有3万多户停电，不过却也意外的让有发电机的商店大发台风财。真的很夸张，一整排的电线杆居然就这样躺在乡间小路上。仔细看，电线杆的底部是被拦腰折断的，总共有9支电线杆，就这么插在两边的水田间。好巧不巧，就在电线杆倒塌的当时，这辆正要外出的箱型车就这么被卡在电线杆中间，进也不是，退也不是。是拄到车啊，电火条倒来，捌旧电火条也倒来，阮就叫消防队来救啊。头前还有一个弟弟骑奥多麦嘛是啊，嘛是变了。有啊，伊迄个弟弟就有惊到。就差1公尺，车子就被电线杆砸中，真的是命大。当时的风大到夫妻俩得用匍匐前进的方式才能爬过一根又一根的电线杆，但却顾不了身上的证件和手机，就在逃命中被狂风吹走，直到周日上午才又回到现场寻找。恒春半岛周六刮起14级的超强阵风，电线杆倒一堆，大型路牌的受风面积更大，同样被连根拔起，总共造成3万多户停电，居民抱怨生活大受影响。这时候有发电机的商店生意就特别好，像这家披萨店，不少人冒雨来买晚餐。另一个生意好的是超商，尽管为了防风，玻璃门全搭上木板，要进出只能半弯着腰，但还是有相当多的民众赶着来补给食品和日用品。我们现在跑去住民宿，因为我们家停电了。一整天吃什么？吃泡面，吃到没东西可以吃了。台电人员从周六晚间一直到周日上午连夜抢修，目前已经恢复2万多户电力。民视新闻南部综合报道。